中华新报的观众朋友哈，那我们今天很高兴啊，来到台南的东门美术馆啊。那各位哈，这边现在有一场这个两岸的一个艺术论坛哦。那今天我们刚刚有来看一下哈，他们的讨论内容哦，非常的精彩哈。啊，不像以前的这种讨论，好像都是很官僚式的一个讨论哦。那我觉得今天他们的讨论很贴切，而且很深入哈。我觉得艺术家就是要这样哈，让大家能够接受，能够渗进去，而不是自己在自己的空间的哈。那在我旁边哦，有一个美女哈，非常漂亮哦。我刚刚进来就会，大家都会想看看她哈。她就是我们的周倩小姐哈。那周倩小姐在我们背后面就是她的一个作品哈。那我们赶快哈，请她跟我们台湾的观众朋友哈，跟世界上的观众朋友问个好。大家好，台湾的朋友们，大家好，我很开心来到台湾，这是第一次在台湾的东门美术馆做展览，有一个两岸交流的这么好的一个机会，所以真的是也是非常兴奋，谢谢谢谢。啊，你还没有告诉我们说你打哪来的啊？我是周倩，我是我其实是第二次来，去年的时候呢是第一届就来了，不是第一届，是来游玩的，对，第二次的话。这个在学术上的交流是真正第一次，啊，第二次来就对了，啊，第二次来，去哪边玩比较多？你是说这次吗？上次来是哪里？上次来是自己来，和爸爸妈妈，所以环岛游了一下。被坏人抓走？没有啊，台湾没有坏人吧？好，这还是谢谢谢谢。那我们这次来哈，你就是带几个作品来展览，这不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我就带了三幅作品，三幅作品，对。那你的作品的大概的一个表现风格是大概可不可以给我们观众朋友不太懂的，给我们稍微解释一下，导览一下好吗？你谦虚了。那这个有时候导览一下，我们会看得比较深透，比较可以深进去了解你的画风。谢谢。大概介绍一下，好吧？我先讲一下这三幅画的由来。不好意思，为什么选这三幅画呢？我其实是在两个月前，是在巴黎的法国巴黎的市立孟帕纳斯博物馆，由我被他们邀请做了我个人的画展，所以我也有可能是中国籍的女性艺术家在市立的博物馆最年轻的，所以真的是很幸运。那就是这个的画，这三幅画呢是分别是这三个系列中的其中一幅代表作，所以有一点关联又没有一点关联啊，这样子稍微介绍一下好不好？好来我这个其实我的三幅画呢都是有你会看到山水，你会看到树木，你会看到大自然。我这个呢是一个树木的成长，然后这个是湖光的色彩，那这个对，又是天空，又是湖光，是一个大自然。那这一处就是有点秋天。秋天的啊，然后又有一个山水，有个大的瀑布。这样，我画的是比较抽象。哎呀，主持人你太厉害了，因为漂亮啊。好美啊，那种意境都出来了。那可能是我早期在西方受过西方油画，这个就是比较含蓄，就是用色比较没有那么大胆。你弄得好漂亮。跟上这个是不容易的，我都在请啊。那这个颜色跟你的衣服蛮配啊，这是今年的时尚颜色。你的衣服啊，对对对。那这一幅又是比较简约的，这个是。这幅的话呢，我选这幅也是因为我的父亲是上海非常著名的书法家，你看他的作品也在这，他人没有来，但是他的爸爸的作品的，我顺便介绍爸爸的作品一下。爸爸的作品就顺便介绍一下好不好？这个介绍一下这个大作品。爸爸的作品就蛮那个周，我父亲叫周志高，就是志气高低，志气很高，对。那周志高他是上海市文化艺术联合会的副主席和上海市书法家协会主席啊，然后他本来这次要来，但是他由他策划的上海的首届的国际书法节刚好是9月1号到11月，三个月在上海有20多场不同主题的展览，
所以如果台湾的朋友们刚好去上海的话，也欢迎去看一下。本身他写这个行草比较多一点，那这边的话也是仁者寿，也是有一个大家有一个心情健康，有一个比较美好的愿望，比较喜气洋洋，红色的这样。刘木兰书法也蛮厉害的。小时候五六岁的时候就写书法了，然后也。繁体里头先讲一下。哦，我们肯定是繁体，书法一定是繁体，所以我看台湾的文字。基本上没有障碍，这个绝对有帮助，这个是非常非常优良的，这个传统，这繁体字还是比较放得掉，这个还是很传统的。对对。简体字是方便用。对，我们两种都会。然后书法在造型上来讲，繁体字的话，也比较漂亮。对对。那希望你作品多一点，下次再带多一点来看我们台湾观众多看，要不然要看到你要到法国哪里去看，很辛苦的呢。对对对，台湾和上海很近嘛，所以希望以后有机会，很容易就飞过来，多多交流。现在媒体都很方便嘛，你有什么展，透过跟我们告知一下，我们可以帮你多登广告一下。好啊，去看看美女的画作，好吗？好期待，好期待啊！那我九月份的，如果大家有兴趣，我再没有啊，接下来的9月23号到27号，真的，我要在巴黎，还有一个另外一个展览，所以在巴黎的区政府13区的区政府厅内有我的个展。待会儿他签那个我的大名字在这边，这个牌比较有价值，好吗？谢谢好，那谢谢你了，好，谢谢你介绍我们，好，让我们观众能够更了解，因为其实艺术家并不是跟我们就差得很远，他是也是在我们的生活旁边嘛，只是说我们要更去了解他是比较重要的。那我希望更多人能够去接触艺术啊，也许艺术的都会变好人嘛。肯定，你看我画的画就很美好，我没有很深奥的理由啊。其实艺术没有很深奥的理由，就是赞美生命的美好和生活的激情。我们做到的每个东西，把它表现永恒的表现起来，对，这个很重要嘛，哈，对不对？谢谢，是的，够漂亮，对不对？对啊，谢谢，好，好，谢谢，创作好吗？好，谢谢。谢谢，握手一下，哇，跟大师握手好过瘾，没有啊，不要放掉了，谢谢。那你帮我写一个繁体的字在上面，好，谢谢你啊，要签名呢，签名，先签繁体的哦，签繁体，对对对。